鼻窦炎顾名思义就是鼻窦的开口，因为任何原因的阻塞而持续发炎的现象。鼻窦炎最主要的症状是以鼻塞、脓性鼻涕，有些病人会伴随着鼻涕倒流、慢性咳嗽、嗅觉改变，甚至颜面疼痛、胀痛，也会出现头痛情况。如果这些症状是突然发生或小于12周，称为急性鼻窦炎；如果大于12周，称为慢性鼻窦炎。我们现在从右边的鼻腔进去，那现在看起来鼻腔里面非常干净，那并没有任何流脓的情形。这位鼻窦炎病友过去因为长期鼻塞导致吸不到空气，睡觉时会用嘴巴呼吸，鼻窦炎状况困扰着他。经由医师诊断后，诊断为慢性鼻窦炎。一开始药物治疗无效，医师决定使用内视镜微创，现在恢复情况良好。有时候可能会塞到头痛或者是睡不着。那当然，我们一开始也有帮他试做药物治疗但是看起来成效都不是很好。在手术治疗过程中把各个阻塞的鼻窦开口把它打通，那有问题的病灶把它清除干净，所以目前看起来治疗的成效非常非常好。鼻窦炎其实是一个很常见的一个发炎性的疾病。大家知道，我们大概1/5的人大概都曾经有过鼻窦炎嘛那鼻窦炎其实跟我们的上呼吸道感染是连成一体的啦。青壮年鼻窦炎就医率高，通常分为急性鼻窦炎和慢性鼻窦炎。儿童以急性为主，成人有更多慢性鼻窦炎。临床发现，吸烟者几乎都有鼻窦炎，气喘患者得到鼻窦炎的比率也有7-8成左右。长期鼻子过敏的人，急性鼻窦炎也容易反复发作。如果症状持续时间拉长，就会变得很难根治。在治疗上，急性鼻窦炎通常是以症状缓解为主。有些病人症状比较严重，我们会建议给予一些抗生素。那至于慢性鼻窦炎，会建议病人定期使用鼻腔的冲洗，以及使用类固醇的鼻喷剂。那少数病人可能比较严重，我们需要进行手术。过去有人认为说，鼻窦炎不要开刀一定不会好，我想这是错误的观念。现在年龄越来越老化，那牙齿所引起的鼻窦炎的情况，这也是一个原因之一。你牙根发炎，然后这个因为随着年龄越大，我们的鼻窦气化的那个就会越大，那这个牙根有可能就突到我们的鼻窦。鼻窦炎就医人数108年430万人，人数逐年下降，109年302万人，到了110年223万人。初步研判与口罩防疫有关，能大幅减少呼吸道疾病。鼻窦炎呢，它最常见的原因就是因为感冒，感冒之后会造成我们的鼻子黏膜发炎，发炎之后就会造成黏膜肿胀。鼻窦炎大多是后天造成，环境中致敏物质会导致组织肿胀，也有可能是病原体、病毒、细菌或者霉菌感染，这都会造成鼻腔内发炎。事实上，慢性鼻窦炎背后因素很多，确实很难根治。病友应与医师多沟通，同时配合治疗，生活品质就可获得改善。TVBS 新闻李伟华、陈如环、萧映强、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掌握全球情势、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